依然之声，少年人的闲言广播电台。1970 4月20日，在纽约发生两件大代志。若是有关注到咱这个台湾历史的，就知影树立树是啥物意思哈。这两件代志呢，一件就是蒋经国伊来到这个广场饭店，要向美国工商协进会发表演说。这间饭店呢，在美国曼哈顿的中城，是一个真闹热的所在。蒋经国伊的车呢，还未到饭店，就有30多位对这个蒋家高压统治真不满的示威者，早就把这个饭店头前的喷水池拢围起来，举着这个台湾人爱自决、台湾人争自由的标语来抗议。这是头一件大代志。另外一件呢，就是黄宗美伊拜托全美台湾独立联盟的朋友，替伊照顾好因囝。尾下呢，伊竟然家己行在一个轿车边就上车。车顶是啥物人呢？是伊的大兄黄文雄、翁婿郑自才，还有同款是全美台湾联盟的这个罗文雄。听到这朋友就知影讲，这个树立树刺蒋案就对啦，这是第二件大代志。示威者这边呢，伊甲美国这个维安人员安保人员其实都唔知影讲，这个黄文雄因准备要来刺杀蒋经国，而且看起来普通这个一个亚洲的查某黄宗美安尼，拢唔知影讲伊的骹蚌内底有藏着一支这个白热塔的手枪。这4个人呢，因讲到即马因拢唔捌后悔。因为因迄当阵就相信讲，刺杀蒋经国，才会当将台湾对这个蒋家的独裁的体制解放出来。这是台湾要变做一个正常民主国家的唯正道，就对。要来甲刺杀在外国动手比咧台湾动手搁较简单啦，因为台湾职务伤济想要找人买枪佫惊讲去互乌道的乌食乌啦，或者迄当阵佫有乌道的去互国民党通风报信。这个手枪呢是陈英成伊对这个路易斯安那州专工送来，伊迄当阵无问讲这枪要安怎用嘛，要创啥物用，拢无问，伊就传2支枪50桶发的这个枪支。这个黄宗美因大兄甲因翁婿呢，就美伫海边练枪法。黄宗美家己带2个囡仔伫边仔看，应该是想讲若有人发现，伊随时拢爱准备好要来接因这2个查甫人的工课。大兄黄雄是讲，伊就无够，伊是上适合做这个上危险嘛上重要的这个刺杀的工课。黄宗美是讲伊会使来甲掩护。伊就甲大兄黄文雄2个人假扮做男女朋友，安尼才有法度偷来靠我来这个目标。黄宗美讲，无论结果如何，伊一定会保全家己的性命，安尼才有法度继续照顾2个囡仔。伫这个计划内底，因的目标呢，就是蒋经国，袂使去伤着其他无辜的人。安尼掩护的人就最重要。因为一定爱一枪就甲这个蒋经国来解决单杀，对的代志一定爱全力去做，这是黄宗美的信念。伊永远会记得迄天大兄黄文雄甲罗文雄落车，按照这个已经预定好的路线甲计划伊甲大兄2个人穿护满，假扮做男女朋友。豆厝外来过这个蒋经国的车队，一定会经过迄一排灯仔卡美丽遐就对。黄宗美的心情真平静，伊对骹蚌内底摕出迄支手枪，交互大兄。伊甲大兄讲一声 "I love you"。这毋是咱讲迄查甫查某爱来爱去，在英语的环境内底，"I love you" 嘛会当讲是摕来种沙士啦。蒋经国的车队呢，真正照因的计划，对因的身躯边来经过。
蒋经国呢，就伫饭店里伫靠落车，两边拢有这个欢迎伊的服务人员咧欢迎伊。咧小可远的所在吼，就看到足侪即个安保人员哦，因拢足警戒。蒋经国落车了，随行人员呢嘛共款行咧饭店的内底。趁即个机会，黄文雄牙枪就要拍蒋经国，结果安保人员一看，随跳起来，甲黄文雄的手呢拍歪去，枪子敢若弹着门的玻璃。蒋经国伊是老神在在，拢无歪头来看，嘛无讲是该惊吓伊，就做伊行到饭店内底。外口的受益者吼，颠倒去互这汹汹来暗杀行动吼去惊着。黄文雄互安保人员压落地。郑自在呢，伊原本咧边仔咧送这个传单呐，迄是要做欺瞒安保人员的耳目。伊看到安保人员动手，伊嘛随要去救黄文雄。安保人员其实早就注意到这个郑自在，一支的警察的棍啊，随甲卡落，郑自在头壳去攻破，流血流滴。黄靖美虽然讲伊会保全家己，不过这款情形要哪有法度忍耐啦？伊开始甲遐毋知发生啥物代志的示威者一个拨开，杀开一条路就对。拄好看到郑自在去讲。黄文雄压落咧涂骹，袂顶袂动。这时阵，黄文雄用英语讲 ：“Let me stand up like a Taiwanese。”伊要求安保人员该放开，伊会家己徛起来。黄经理的视线呢，越过人群，看到因大兄，伊知影大兄的意思，伊袂使讲话无算话，伊就点点退到人群的外围，无出声。亲像伊甲黄文雄、郑自在自本就无熟悉。美国最高法院呢是用企图杀人罪来判这个黄文雄甲郑自在的罪名。嘛唔承认讲因是因为着这个政治啦，为着民主啦，才会来进行这个暗杀计划。加在呢，全美台湾独立联盟啦，佮有其他的组织啊、友志啊，因拢早有准备啊。一个叫黄文宏的，伊提供这个美国的护照，送郑自在倒来去瑞典。李天明呢，用伊的证件送黄文雄呢倒来去加拿大。这年的人呢，就安尼消息超过20天。1996年，这样是台湾戒严已经超过10天啊！甲郑自在离言的黄靖美呢，因为乌名大的身份，伊拢住伫瑞典。听讲大兄黄文雄对加拿大已经成功走出来，准备要返来台湾啊！黄靖美就随向这个瑞典的蒙特利索学校来请假。这是自1971年8月过后，分开25天的兄妹啊，头一届有法度伫家乡台湾重逢。黄靖美甲黄文雄因拢无后悔，因为即摆台湾真正实现着民主的精神，成做一个自由的国家。各位听众朋友，欢迎回来到义眼之声少年人的现义广告电台。这个节目呢是受到国家语言整体发展方案补助的一个 Podcast。咱已经讲了袂少这个现义案件，唔知影听众朋友恁敢捌算过一种电动或者刺客教条的无？迄内底世界观真正是真趣味都有一个现代的故事啊、历史的故事，甲南参做伙。就想讲，历史上若是有一寡刺客，伫迄当阵、迄个时阵的迄个时间，若是互伊成功，会安怎都安怎；若是失败，会安怎都安怎。其实咱台湾嘛捌发生过即款，就是险险就会当改变规个世界的即个事件。就是恁头前听到的这个424刺杀蒋经国的这个案件。其实呢，咱今日佫请到一个来宾其实伊知影的物件比这个咱网络顶头咧看佫较济，
因为伊即个事件是有深深南咧内底的人，甲伊亲嘴甲讲的。今日来宾呢，就是黄敏宏律师，想甲大家说一下嘿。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敏宏。拄则咱咧开讲的时候，就听到讲你讲迄个情是安怎？袂跳手紧嘛？大家其实拢因为咱头前其实10分钟已经大家迄案件拢听啊差不多啊，其实要抬即个蒋经国的人，其实毋若一个人对无？其实你讲要做刺杀的案件哦，绝对无可能，无论啥物运动，绝对无可能是一个人。对，一定是一群人。啊，只是讲有的人是实行的，啊，有的人是后壁哦，伫咧做基本的工作的，所以咱绝对毋能看我这人跳出来，就是干伊的工作安尼尔。所以讲伊是做执行者，所以执行者当然大家就较熟悉嘛，大家较知影，啊，就变做英雄嘛。较惨啦。咱若要讲就是英雄啦，啊嘛爱讲啦。当然你讲伊跳出来执行了后，若有成功，当然伊就是一个英雄嘛。但是相对的，伊嘛爱面对着伊所失去的物件，伊的家庭、伊的反正伊的生命，还是讲伊的财产、伊的未来，伊完全就无法度。伊的人生有时就是伫咧遐做一个据点啦。对。所以迄是完全咱一般的人所无法度去想象、去议落。啊，尤其讲即摆少年囡仔，佫生活较，当然认为讲是比70年代、80年代是较自由。对。哦，大家拢认为讲这号做真民主。但实际上讲起来，这是一个假的物件嘛。对。所以咱无法度去想讲因迄个时代。是啥物款的一个过程？啊，当然像讲起来是真刺激的。我提枪来去刺杀。但是伫咧即个枪当初其实是嘛是甲独台会有关系。对。独台会伫咧欧洲伫咧美国即边嘛一寡同志伫咧，啊，所以伊迄枪其实嘛是讲迄个独台会一个地下工作人员摕去互因的。啊，尾啊嘛抑阁衍生真侪代志啦，因为即马大家所听到的，有真侪拢是对即内底所衍生出来物件。因为咱知影敏宏自长期咧乌智障身躯边吼咧，第一个做代志，听故事，听伊讲故啊，去学着伊的即个理想也好，学着伊的行动，即个精神也好。其实，咱即马的少年家吼，有个人佫讲。伊足怀念1980年代，讲迄个时阵台湾安怎拄安怎吼，对，你应该嘛有听到啦吼。有啊，真侪讲戒严时期真好啊，社会足安定的啊。蹊跷咧。啊，但是即要讲嘅，若是学你上咧看的时阵，伊是安怎看迄个年代？因迄个年代是，我定定讲，迄是台湾的黑暗的中世纪。你也袂使批评。对。你敢若。一言堂的理论，你敢若会说讲一个声音尔，你袂使有反对的声音。你所有反对声音，若只要有出来，你就毋是掠去，就是枪杀掉，还是关起来。所以真侪拢真侪人都因为安尼，你一说说，有时啊甚至讲有诶哦，毋是讲伊诶想法有问题，我去用报一下，伊就去用掠去啊。对。像我最近。阮新庄迄个基金文物馆这边有一寡朋友来参观嘛。对。啊，其中有一个，伊就讲因老爸是蔡浩乾事件。蔡浩乾可能即摆少年囡仔无人知啊。当小可甲讲者，因为这嘛是真重要。伊是台湾人第一个去参加中共的。对。啊嘛有经过迄个8000里长征。对。但是要讲起来是真不得了。啊，伊转来台湾了后，就叫国民党。有一摆就总掠起来，掠一帮人足侪。啊，当然有内面其中有真侪，当然无一定是真正有去参加着共产党。啊，就因为有人报，伊就讲因老爸是参加一个读册会，拢是知识分子啊，参加读册会拢知识分子。啊，尤其伊讲是成功大学的前身，成功工业院的学生，迄阵迄个水准是相当悬。台湾是第一支的啊，因就33个人讲去参加读册会，啊，结果国民党
一定内面拢有了白对啊，叫布啊叫掠起来，其中33个哦，现庆31个，啊，剩诶就是关刑期就无一定啦。啊，伊佫加在因老爸是无去互枪杀掉诶，因老爸是判5年，啊5年关出来了后，当然着，你若知影迄个时代若去互关出来后，台湾人也惊啊，敢若看着鬼共款，活也毋敢活，啊插嘛毋敢插，车头路佫较是无，啊随时国民党拢了白啊，伫咧监视。啊，因到最近来，则讲因尾也搬去高雄去嘛。啊，伊讲高雄因一个厝边做老师诶，因最近才知影讲，伊是长期咧甲监视诶啦。哎哟，这其实吼，咱咧看迄个较早有一部电影，少年看无看，《超级大国民》，伊内底有着搬讲，伊已经关出来哦，啊，毋过伊佫惊讲，人若问讲，啊，迄当阵到底是安怎，伊着无爱讲话，啊，着甲迄个耳机个戴起来，啊，着惊讲人会甲监听啦，讲伊咧迄个监狱的时阵，有甲囥啥物物件啊，咧甲监视。啊，其实迄毋是咱讲啥物被害妄想症，迄是有影是真正身躯边吼，你着有人伫咧边啊，着啊鬼鬼祟祟，你着想讲，迄有可能就是个咧，嘿啊。其实伫咧国民党即长期诶白色恐怖诶过程内底吼，造成台湾人甲人中间诶迄个无信任感。你看，尤其最近一寡迄个戒严时期诶监视诶档案就公开了，因为促转会出来，真侪资料出来，啊，结果就发觉讲，你即个组织内面一个真信任诶人，结果伊是一个了白啊，咱讲是了白啊，伊是一个特务，这对人甲人中间诶迄个信任完全拍破。啊，咱若要讲起来，这就是咱莫讲针对人甲人中间，就是讲迄是一个实名体制内面，伊要控制你上重要的手段。迄是伊要控制你台湾人的一个手段。啊，你若去左眼刚看伫咧讲哦，就是即个人真可恶，这样当然即个人绝对是可恶，但是伊背后迄股势力，佫是佫较大，佫较可恶。尤其咱看讲，咱一个小人物啦，伫咧即种遮尔大的一个体制内底，有时啊，咱毋是讲要替伊讲话啦，有时啊有个人较软正，伊毋敢去对讲即寡强权。啊，伊若一寡职任务互你落了后，有诶是无知会去讲，啊有诶是因为伊着摕着钱也去讲，就当然伊背后诶因素相当诶多。但是咱毋通干那看着讲伊诶即个手段利益，咱来看讲伊手段诶后壁即个上大诶势力，咱要安怎去处理？这是咱要促转会上重要诶目的啦。对，就是乌里上嘛，定定讲啊，其实莫去针对迄个人，其实是对迄个代志，对迄个体制，对后壁迄个黑手。咱爱真正找着真，咱讲爱掠财爱先掠王嘛，爱掠着迄个真正迄个幕后的黑手。啊，咱后一集呢，共款吼，会请敏宏姊啊，继续来甲咱开讲，讲着，因为我今年8月时阵吼，头一摆来去伊溪不久落遐，我着去食大面。哎呀，咱就会使讲一寡即落乌里上伊的一寡理念嘛好啊，啊，佮有伊安怎看待讲咱即个刺杀行动吼，伊因为尾啊其实有2届嘛，啊拢失败，啊失败了，乌里上伊是安怎看即个事件安尼？咱后一集你死了有去看？无呢，迄关就无开，嘿啊，我就无去着遐，后届佫会去，后届佫有机会。咱即集呢就感谢敏宏姊啊，后一集呢，咱观众朋友继续来空中再会。再会。这是重大历史嫌疑案件调查办公室，简称疑案办。咱用各种嫌疑案件记录世界历史。记录台湾大大小小案件，后届咱继续空中相会。